every day, late at night, not okay. All I want, and I pray, all I need are some better days. 你说是你从小吃到大哦？我要买一下。15吗现在？40啊？对，好，装完了。这次出来价货都涨了，全部都涨，是啊，等一下，涨到40，离谱。谢谢，好，谢谢。你的儿时味道哎，拿着。他现在40块哎，是哦，不是15哎，是的。涨价耶。他说现在物价很贵哦。它是以前的味道，它是冬瓜茶吗？应该是冬瓜茶还是黑糖粉圆冰，然后这边就有卖蚵仔煎，然后葱油饼啊那些。我觉得它，我以为它真的是冰呢，我以为是它这种一碗冰那种冰呢。你内用的话就是一碗就是粉圆，然后加一些碎冰啊。以前都吃这个，好吃耶！对啊。可是之前都不喜欢那么多粉圆。是啊，之前都是一个阿公在卖，现在怎么换阿妈？你要问吗？你问的话，可能是新的故事。对啊，我也觉得。我觉得不用问好了。确实是阿公怎么了？好喝吗？好喝。以前就是这个味道，很久没喝了。猫猫哎。这一栋就是那个老公公自己一手建出来的房子，也很酷哎。这是一个艺术品，超厉害的，我觉得他。来台东就下雨了，怎么会这样子？台东之子。明天看没有下雨，再出去了。W 先生去买这家羊头汁了。杨桃汁，他说这家是他喝很久，然后我觉得这家是最好喝的杨桃汁。谢谢 W 先生带我来看他的儿时回忆，呆呆的在那边。台东行程不爱府就是一直吃，一直吃，跟一直吃。大家记得这家哦，传统老店古早味台东皮南香肠 ，W 先生说好吃的。然后它这个是你可以配蒜头吃。是啊。它很像腊肠，它很像腊肠，跟上头比较好吃。对。然后在旁边就是 W 先生说好吃的葱油饼，黄鸡葱油饼。可是我们就先不试吃，太饱了吃不下，上车。我看一下啊，后面啊。大分外带。它很臭。对啊，很喜欢。这家好吃，好吃，超好吃。超好吃。我觉得晚上的台东又是另外一个感觉，它比较像是一个乡下的夜市，或者是对啊而且人比较多。刚刚的夜猫子哦，现在才是有真的夜市的。是哦。对啊，有夜市啊。那夜市好吃吗？是我很久没去了。是的。你要喝饮料？好。台东神农。すごい。红茶大杯。什么味道？莲藕茶什么味道？讲不出来。是啊。不是，它就是有一个甜甜的味道，可是莲藕茶就这样。是哦。我以为它会是像冬瓜茶一样，它就是有个淡淡的淡淡的，就是莲藕的味道。这就是莲藕的味道。我吃不太到莲藕，好喝，可是好喝。台东人推荐鸡腿，他说只要叫这个就好，其他的都还好，试吃一下。
吃起来是高级版的 KFC， 蛮多吃的。买了一家陈家麻鸡来吃，芋头口味的，试看看好不好吃。外面很 Q 哎。是啊。我觉得董师傅比较好吃。是啊。光吃着皮的话，董师傅比较好吃。董师傅真的很好吃，它皮很厚哎。还好。下一站我们来到铁花村，现在应该这边是他摆了一些那些就是小箱子样子的一些文青是不是东西？是啊，就是在铁花村旁边是不是？还是这边的这个区域已经在铁花村？哦，它是这样子的文青的一个区域耶。这边你要边看看吗？那边那个雷鬼哦。对啊 ，reggae 啊，拉族哎这边。两面都可以要，这两面都会搭配不同。哎呀，好可爱哦！这时候要买衣服了。你要买衣服？哎，很好看。哦，还不错。想要买，这样买，想要什么颜色？我在想，你觉得什么颜色比较适合？这件不好冷，因为现在天气好冷。哦，你们要靠前吃饭。你在录啊？对，我在录啊。看要什么颜色？蓝色吧，是不是？还是粉红色？粉红色。买衣服？一进来马上就买第一件衣服。对啊。我等了，我都没什么消费了，在台湾，全部钱都拿去吃了，然后吃了胖了好多公斤。对啊。当然要买一些东西奖励一下去。没事。你妈等一下回去又看到为什么 Kimi 会讲不一样，换了一个人，换了一个女人。不是，你又换了一个女人。你看那狗好笑。戒指。我觉得如果你是戴这种大一点、宽一点的，可能你的头会看起来没有那么大。戴下一点。好吗？好厉害哦！世界第一耶，他是。没有乐器。超厉害耶！这不是里面会带的东西吗？跟我都会带。对啊。杏色的比较好。这个。对啊。对啊，这可能这比较好一点。我这样。可以啊，好看。另外一个呢？它就是浅一点蓝色，一直戴上去。戴上去感觉不一样啊。它这边还有一对这样子的科柜，很好看。还好刚刚就下完雨了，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市集，这边还有很多吃的哦。是不是很喜欢？对，很喜欢。喜欢观这种就是文青之类的东西，这样子会很喜欢。这边是以前台东车站哦，然后现在就改成是东东市，它也是里面就是一个文青的市集。这边好像蛮不错逛哦。刚刚看了一个旅游中心，然后有这种。
铁路了。早上这边拍照应该很好看哦。台东车站，旧的车站。